一直很怕我怎么做到方珠可以脱离陈伟霆。如果是以前的我，我完全不会在意的。说实话，这一次我在意，心血也花了，时间也花了，还是希望大家喜欢。看完说一声不错，那其实我们就已经开心。对，陈方珠参见陛下。平身，谢陛下。你在看完这个剧本之后，了解完这个角色是什么感受呢？看到剧本之后，我会觉得那个世界观的格局很大，因为其实里面有很多条线，大家的触发点都不一样的，但是呢，人都是好的。尤其是方珠这个角色，我觉得不同的感情处理的方法会很多，所以我会觉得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挑战。比如说哪些点上会很打动你吗？都很打动，就是普通话没有说得特别好，然后有时候看剧本有一些比较复杂的一些话，让我会觉得我跟人物是有点远的。对我来说，我会觉得为什么挑战，就是我怎么做到方珠可以脱离陈伟霆，去我完全相信我是方珠。我大概演了一个星期左右就开始非常进去，所有的反应开始是真的放逐的反应。所以为什么我会这么喜欢这个戏，可能也是因为我觉得我完全进去了胡柱的世界观里面。就这个角色对你来说可能意义真的不一样的感觉。第一次譬如说明天要上映了一个作品了，我昨天晚上是睡不着，我第一次。如果有的选的话，你更喜欢这个人物停在方建明那段少年时光，还是在方柱这个阶段？我个人啊，当然是方建明了、就是他没有背负太多的东西。方珠他们家族是青海公，青海公世代都是帮保护皇帝的。其实他本来可能是方建明的时候他已经有这个身份，但是他没想这么多，也没想到有一天他要用到百姓，但最后他没办法选，只能选择这条路。他的伤痛厄运都由我来替他承担。我的师父不一样，若师父再走半步，只怕海市会说出不该说的话，做出不该做的事情。就他和方海市就是从师徒发展成为爱人嘛，可以简单讲讲他们经历了哪些历程吗？当你收留一个徒弟，他呈现在你面前的第一个状态是一个小时候，然后到经历到他成年之后了，中间是跨度很长的一个时间，其实也有感情。当这个徒弟对你有一个爱慕的时候，其实突然间你会觉得你要有边界了，但是在一直往后退的过程当中，可能一瞬间两瞬间你不知道，你会觉得这个人是你在意的人。还是半步不远，奈何你遇上的是我，一副残躯命不由己。然后这个过程当中方就是一直在挣扎，就是他自己也不知道究竟这个是什么感觉，这个是爱吗？对，所以我在演的时候也是这个状态，可能这个瞬间我觉得应该让观众自己去抓，里面有很多瞬间大家可以抓到，你们去判断那瞬间是不是。这次跟杨幂是第三次合作了，三次合作下来感受怎么样呢？拍古装跟时装不一样，可能我们弄造型都要弄两个小时了，女生可能要更长，所以譬如说我们拍摄12个小时，他要提前2个小时，所以一天工作是4个小时。拍的过程当中很专业，我拍这个戏除了剧本某一个方面也是因为杨幂的。说实话我觉得是一个里程碑，就是我用了7年的时间，可能拿到一部分人的认可，你觉得你可以了，我是挺感动的。对，卓英今日不当值，那便考考你们近日的心得啊。对于古装造型大家也非常关注，就是有些会那个夸赞，然后有些可能也会不。你就说我那个 GG。 对对，就是对于你来说怎么看？
首先呢，就是我不会平反，因为现在我觉得网上的声音会比以前多，就是可能以前有一些人去不喜欢你，或是有一些人喜欢你的，但你看到听到的声音未必很大，但现在可能10倍、100倍这样的。我想说了，是因为方柱里面有很多的造型，每一个造型都有它的原因的，就是不是说大家觉得为了现在流行所谓的嘘嘘，我们去做了嘘嘘。它不同的状态，它在不同的场景，你有看过，可能你会 get 到为什么它有一些时间是有嘘嘘，为什么有一些时间要头发 弄起来，为什么要有面具，全部都是有原因的，所以这个大家看进去就会知道了。哎，还有，当然我希望大家看的千万别到大结局你们过来跟我说嘘嘘是你们最喜欢的这样子。那对于陈伟霆本人来说，有没有什么事情是对你影响特别大的呢？现在呢，就是虎珠播成怎么样就很期待了。就对，就是我当然是希望虎珠好了，心血也花了，时间也花了，就只是出来还是希望大家喜欢，其实就这么简单。你希望通过这个角色让大家看到一个怎样的陈伟霆呢？完全没想这个问题，也不想去想这个怎么去看我，我觉得不太重要，因为我觉得我们的本分就是应该把一个角色做好，然后让观众看了开心或者不开心，你们能带入这个戏，就其实已经是完成我的工作。对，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会希望大家喜欢胡珠，看完感觉像你一样说一声不错，那其实我们就已经很开心。对，那当时练到一个怎样的状态呢？充血的状态，充血就充了血了就跟他拼尽全力在练。那个话是有的，因为我们拍那场戏之前，本来徐开诚就觉得 OK 了，他本来个头就壮，就他觉得没，但他看到我在拍着停一下然后狂做俯卧撑的时候，拍了两个镜头，一看回放，徐开诚他也陪我一起做，他也要充血，就男演员身材内卷起来了。